着北方的风，看时光被吹走。叔叔，你这是出租车吗？是啊，我这是出租车啊。小姑娘，你怎么了？你眼睛看不见吗？是的，叔叔，我眼睛看不见。你眼睛又看不见，在这个路上走多不安全啊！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妈妈发高烧了，在镇上住院，我要去照顾她。原来是这样。那你在这里不要动，我下来扶你。孤独的人，可能枕边有微笑才能暖你清晨，可能夜空有流星才能照你前行，可能夕阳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某天在某时辰。哎，小姑娘，我们现在已经到医院了。好，谢谢师傅。哎，你别动啊，我现在扶你下来。好。来吧，小姑娘，我们到了啊。哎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谢谢。哎，好。可能瑰丽有一张为你迷茫天灯，可能在湖南草原有杨柳成风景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愿意相信的人，可能穿越了彷徨脚步才能坚定，可能我当山道上有人虔诚攀登，可能打电话给我自己。喂，小姑娘。哎，师傅你好，你有看到我手机吗？对，你手机是在我这里。我现在在医院3楼呢。哎，你在那里不要动，我现在就给你送过来啊。好，你在那等我。好，拜拜。哎，小姑娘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是你的手机吧？是我的，给我吧。等一下，为了确认，你还是再打个电话吧。那好吧。打电话给我自己。好。谢谢师傅，这大热天跑过来真是不容易。再喝口水先吧。好，谢谢。喝茶喝。现在像你这样的好心人可真不多了。不会，现在遇到其他的人也不像我这么做了。对了，师傅，我们加个联系方式吧，改天请你吃个饭。哎，这个可以，那你扫我吧。打开微信扫一扫。哎，小姑娘，你这耳机我可看半天了，刚才又能打电话，这会儿又微信扫一扫的，这么厉害？这算什么？还有更厉害的呢，来你听。音质效果还这么好啊？你喜欢那手机吗？这太贵了。不贵啊，这是我自己在直播间卖的，这个是20年新款开放式蓝牙耳机，它呀轻轻的挂在耳朵上，不用戴进耳朵里，更有效的保护我们的耳膜，而且它还可以智能语音拨打电话、收发信息、查导航，像你经常开车骑车，别提多方便了。那这么的好的耳机，可是你手头……哎呀，没事，你要是真喜欢，现在来我直播间，40要不了，就你1个小时工资就够了。